超夯男神宋仲基十七日晚间在中国成都举办粉丝见面会，与他在韩剧《太阳的后裔》中成为荧幕情侣的宋慧乔特地献花站台，两人不但在全场粉丝面前大放闪光，更惊喜重现《太阳的后裔》中的经典桥段。由于两人上次一起拍戏已经是九个月前，宋慧乔直呼好害羞、好尴尬，还和宋仲基合唱《太阳的后裔》原声带歌曲《Always》，闪度破表。宋仲基除了找来宋慧乔来场宋宋 CP 合体，他更在现场献唱曾推荐给师弟朴宝剑的中文歌，也就是王力宏的 Kiss Goodbye， 虽然一度小小忘词，但无损他的诚意，标准的中文咬字也让粉丝惊艳。